好，弟兄姊妹，今天希伯来历正月十五，逾越节第一天，佩撒，对吧？哈格佩撒，逾越节的希伯来文佩撒，也可以叫哈格佩撒，哈格节期，对吧？逾越节快乐，怎么说？萨梅亚哈克萨梅亚节日快乐佩萨克。那么这个阿什肯纳兹一般说 Yom Tov 节日快乐。好，那么我们今天分享一些和这个佩萨克有关系的一些话题。佩萨克逾越节又叫 Hag Matzot，对吧？又叫除酵节、无酵饼 Matzah， 有酵饼 Hametz， 属俄麦尔。明天晚上属俄麦尔。那么在中国的话是今天晚上，对吧？在中国的话呢是今天晚上你们要属俄麦尔。那么在北美的话，那明天晚上属俄麦尔。那我们今天要分享几个话题啊，关于这个饼，逾越节无酵饼、有酵饼、亚当夏娃分别善恶树的果子有什么内在的联系。首先，所有这一切都是为了修补伊甸园的罪。伊甸园亚当夏娃吃了 Etz Hadas Tov V'ra， 对吧？分别善恶树的果子。那么这个树究竟是什么树？托拉没有挑明。那么那边有很多种解经。那么其中一种观点认为是小麦。为什么？因为分别善恶树可以给人智慧，对吧？这是蛇给夏娃的这个话，你吃了以后你会像神一样可以分别善恶，代表有智慧。那么拉比怎么解决？拉比说小孩子就吃奶的孩子，对吧？他不知道叫阿爸阿妈，直到什么时候？直到吃了饼以后，对吧？如果你吃奶的话，你不知道爸爸和妈妈，叫不出来。什么时候可以叫出来？吃饼以后，吃面包以后。所以说这个饼来自于小麦，给人以智慧。所以说分别善恶树的果子是饼，是面包。但你说这个地方有个问题，这个小麦它不是树，对吧？不是 X， 小麦是一种草，对吧？是一种谷物，和树好像没关系。那么那比怎么解析？那比说 OK， 小麦在今天当然不是树，但在伊甸园里边的小麦是一棵树，啊，是分别善恶的树。那么这棵树在伊甸园里边结的果子不同于今天的树结的果子。那么今天的树结的果子叫果子，对吧？水果。那么在伊甸园里边这个分别善恶树结的果子是可以直接吃的饼，而且是有酵饼，对吧？你说今天我们吃的这个饼是从小麦的果子收割来的，不能直接吃，它必须要加工最后才能成饼。但在伊甸园里边，那么分别善恶树结的果子就是烤好的饼，可以直接吃。
而且是有酵饼啊，这个分别善恶树结的果子是有酵饼。那么酵的希伯来文在图拉里边有两种表达方式，一种叫 seor， 大家可以看屏幕 seor， 第二种叫 hametz， hametz。 那么这两个酵它的数字之和等于639，正好是知识数的数字 etzadas， 对吧？所以说善恶知识数，对吧？我们翻译成叫分别善恶数，它的果子是有酵饼，那里面含酵，那拉比解经。那么为什么这个拉比认为分别善恶树结的果子是面包是饼烤好的？而且因为这个托拉告诉我们，当亚当夏娃吃了分别善恶树的果子以后，神的咒诅是什么？神的咒诅，给人的咒诅，从此以后需要终身劳苦才能从地里得吃的，对吧？所以说你看今天我们要吃饼，这个需要付出辛勤的劳动啊，对吧？你首先要栽种，啥种？要栽，对不对？要收割，要等到它成熟了收割，收割了以后你还要去打磨，对不对？然后才有面，面粉。那么这个面粉你还要加水，要和面，和面以后你要把它做成饼，然后怎么样？还要烘烤，对吧？要把它烤熟了以后，烤出来以后你才能吃。所以说这个今天我们吃饼很复杂，对吧？要付出很多劳动。那么在犯罪以前人不需要经过这些苦，这就意味着这个树上结的果子可以直接吃。所以说知识树结的果子是可以吃的，现成的烤好的饼，对吧？也就是说你烤不烤好其实不重要，就吃起来就跟烤好的饼一样啊，这个意思。这拉比的标准解经。那么这个在拉比这个吃饼的话呢，就吃饼它有一个祝福，对吧？拉比吃东西它有一个祝福祷告。那么关于吃饼的祝福的祷告和其他的祷告不一样，这专门用于吃饼的祷告。比方说你要吃饼了，你在吃饼以前你要做一个祷告，这个祷告怎么说的？巴罗哈塔的那黑人美的好郎，对不对？前面是一样的。那怎么样？哈莫奇勒肯命哈阿瑞茨，大家可以看屏幕。哈莫奇出来，领出来，勒肯将面包将饼领出来，明哈阿瑞茨从地里边领出来，对吧？你说这个奇怪呀，你说这个拉比的这个吃饼的祝福，对吧？从地里领出来的饼，对吧？你说这个祝福有个问题，怎么可能是从地里出来的饼？这个明明就是从烤箱里边出来的，对吧？所以这个祝福有问题，对不对？因为我们刚才讲了，你从地里边出来的能吃吗？不能吃，对不对？你从地里边出来的是小麦，你不能吃啊，你要收割，要打磨，要和面，要烘烤，你才能吃，对不对？你应该说是从烤箱里边出来的。那么在塔木德里边记载了一个辩论啊，拉比内赫尼亚和其他的众拉比关于这个祝福有一个辩论。什么辩论？拉比内赫尼亚他的观点，他认为这个地方的饼是伊甸园的饼，人不需要做工，树上直接长出饼来，对吧？所以说哈某奇
Lechem min ha'aretz。 但其他拉比的观点不同啊，其他的拉比持不同的观点，认为这个地方指的是将来千禧年的饼。那么在将来，神会直接让饼从树上长出来给人吃，对吧？所以说两种观点辩论。那么一种观点是指过去伊甸园，第二种观点认为是将来千禧年，没有任何观点认为是指现在，对吧？所以说现在这个吃饼要付出那么多劳动，那么复杂的程序，是属于非正常现象，对吧？这个最这个神创造的这个设计是让人吃饼，吃现成的，对吧？不用劳动，直接从树上吃饼啊，这是拉比的观点。好，那么刚才我们给大家阐述了这个分别善恶的树，它结的果子是有酵饼。那么接下来我们给大家一个新的亮光，什么亮光？在伊甸园里边还有一棵树叫生命树。生命树在园子的中间，同时有另外一棵树叫分别善恶的知识树。那么这两棵树代表什么？那么现在我们告诉大家，生命树代表耶稣，分别善恶的树代表 Torah。 为什么？首先在约翰福音六章五十一节，那么耶稣基督他怎么样说自己？他说，我是从天上降下来的生命的粮，就是生命的饼，对吧？希伯来文叫 Lechem Hachaim。 人若吃这饼就必永远活着，我所要赐的饼就是我的肉，为世人之生命所赐的。那么这个地方耶稣基督挑明了，他说我就是一个面包，那么我这个面包不同于其他的面包。什么面包？我是生命的面包。 Lechem Lechem Hachaim， 对不对？那么这个生命的饼的希伯来文叫 Lechem Hachaim， 我是生命的饼，希伯来文 Anohi Lechem Hachaim， 数字等于多少？232加一，233，生命树的数字 Etz Hachaim 233，对，所以说耶稣基督是生命的饼，活的饼，他就意味着他是生命树的果子，对不对？生命树的果子的希伯来文叫 Pedri Etz Hachaim， 数字等于523，正好是耶稣长开的数字，对吧？所以说生命树是耶稣，这是从天上降下来的什么饼？那当然是无酵饼。所以说生命树是无酵饼，分别善恶的树是有酵饼，而分别善恶的树是妥拉。你说开玩笑，妥拉怎么成了分别善恶的树？答案很简单，这个并不是我们的解经，这是圣经的启示，对不对？这个以前给大家讲过很多次了。那么这个圣经告诉我们，妥拉有两个面，或者是祝福，或者是咒诅，或者是善，或者是恶。善恶分别善恶的树。那么这个依据来自于哪里？生命记三十章第十五节。那么这个地方是我自己的直译，因为我们的这个翻译的话呢，
把它瞎翻译的，基本上他没有按照这个字面意思，因为按照字面意思的话他感觉不好翻译，对不对？所以说这个地方按照字面翻译，你一看希伯来文一下就相当的明确。希伯来文 Re Nasati， 看啊，我要给你 Nefaneha 好用，在今天我要放在你的面前什么东西 ？At Hahayin 生命 ，Ve'at Hatov 善 ，Ve'at Hamaves 死亡 ，Ve'at Hadra 恶，看到没有？我今天放在你面前的是什么？生命和死亡，善与恶。那么，当摩西告诉以色列人，我今天放在你面前的是什么？是 Torah。所以说 Torah 代表两个面，你使用不当就是死亡，就是恶，使用得当就是生命，就是善。所以说 Torah 是分别善恶的树，善恶掺杂，所以说 Torah 是有教柄， Torah 是有教柄，对不对？那么这个其实并不是我们的解经，这个拉比的标准解经，对不对？ Torah 有可能是生命的粮，有可能是毒药，看你怎么用。你用的不好， Torah 就是毒药，你用的好，给你生命。那么分别善恶树的果子的希伯来文叫 Peri Etzadas Tovra， 数字1222等于多少？611乘以二，611是 Torah 的数字。分别善恶树的果子里边有两个 Torah， 哪两个 Torah？Torah 的两个面，善、恶两个面。关键在于人怎么样去学习，怎么样去运用。要运用的不好，加拉太书就来了。保罗在加拉太书里面告诉你什么？律法带来死亡。你要用的好， Torah 就是生命，耶稣基督来自于天上的生命的粮，生命的饼，无酵饼。所以说学习 Torah就意味着你要除教，因为 Torah 里面有教，看你怎么样去除，你怎么去除。如果你不学习，你就不知道怎么样去除教。好，那么接下来我们再给大家另外一个概念， Torah 称人的妻子为饼，在哪里？创世纪39:6，波提法的妻子，对不对？经文告诉我们，波提法将一切所有的都交在约瑟的手中，除了自己所吃的饭，那么这个地方是饼，中文把它翻译成饭，别的事一概不知，对吧？ Vaya azov ko asher lo beyad yosef no yada ito me uma ki im ha lechem asher hu ohel。 什么叫做波提法吃的饼，对吧？就这个意思，这个意思就是说，波提法家里边所有的事情全部交给约瑟去料理，让约瑟去管，他自己都不过问，也不知道，除了一件事情，他的面包，对吧？除了自己的面包以外，全部都给了约瑟。这个面包是什么？这个拉比的标准解经，经典解经，这个地方波提法的面包，他的饼
是指他的妻子。啊，除了自己的妻子，他全部给了约瑟了，对吧？所以说，妥拉称人的妻子为饼。所以说，这卡巴拉解经认为，夏娃是亚当的饼，是无酵饼，曾经是无酵饼，什么时候变成有酵饼呢？当他吃了分别善恶树的果子以后，分别善恶树的酵就进入了夏娃的身体，对吧？这个无酵饼里边有了酵，就变成了有酵饼，那么夏娃就从无酵饼变成了有酵饼，那么进入夏娃身体的酵就是蛇的毒液，这个希伯来文叫 Ruhama 污秽，蛇的污秽就进入了夏娃的身体，那么夏娃就从无酵饼变成了有酵饼。那么妥拉在生命记十六章第三节里边称无酵饼为 Lehem Oni 困苦饼，苦难的饼 Oni， 那么这个地方的困苦 Oni， 大家看屏幕，但是这个地方的 Oni 它的拼写缺一个 Vav， 对不对？照理说 Oni 中间应该有一个 Vav， 但它缺了，所以说拉比在坦伯德里边解经说，因为他缺了一个 vav， 所以说可以读作阿里。什么叫阿里？阿里就是穷人，穷人什么叫穷人？那么拉比在这个拉比传统解经卡巴拉解经还是柔化的解经认为，女人没有男人，没有男人的女人是穷人，对不对？穷人的概念是缺乏，缺乏什么？缺乏字母 Vav， 因为这个地方缺了一个 Vav。 Vav 这个字母的造型是男性，对不对？男性。那么在希伯来文字母里边和 Vav 配对的字母是什么字母？是 Hey， 对吧？ Hey 它的造型是一个女性子宫，对吧？这个黑是一个子宫的造型，而这个 Vav 是一个男性的造型，所以说这个 Vav 和黑是一个配对，对吧？ Vav 黑，这是耶和华四个字母的后面两个字母代表什么？新郎和新娘，弥赛亚和教会，这个是标准解经。所以说拉比解经认为穷人是缺 Vav， 对不对？那么教会如果没有弥赛亚就是穷人，对不对？这是字母黑缺了一个 Vav。 那么对新娘来说有两个可能的新郎，哪两个？一个是弥赛亚，对吧？耶稣基督做你的新郎，还有一个可能是蛇，蛇撒旦也可以做你的新郎，看你怎么选择，对不对？弥赛亚和蛇的希伯来文的数字都是358，这也是善恶的两个面，弥赛亚代表善，蛇代表恶，弥赛亚代表果子，代表麦子，蛇代表果皮，代表糠皮。所以说拉比解经卡巴拉解经认为夏娃被蛇的 Vav 给玷污了，对吧？所以说这个 Vav 代表蛇，夏娃从无酵饼变成了有酵饼，蛇是糠皮，糠皮的希伯来文叫 Motz， 大家看屏幕，Motz Mem Vav Tzadik， 这个 Motz
是糠皮，它中间有一个 valve， 看到没有？它中间是一个 valve， 那么这个 valve 是污秽的 valve， 这个 valve 是蛇，对不对？如果你去掉这个污秽的 valve， 加上代表女人的黑以后，三个字母就成了什么？马叉，看到没有？你把这个 mouth 糠皮中间的蛇的污秽去掉，加上一个女人的黑，就成了 matcha， 这就无酵饼。matcha 无酵饼的希伯来文，看到没有？因为这个 matcha 里边没有 vav， 代表什么？代表缺男人，没有男人，没有污秽的酵，所以说 matcha 代表童女，无酵饼代表童女。对吧？所以说拉比在格莫拉里边有一个解经，认为提前吃无酵饼的人就如同在迎娶新娘之前就提前同房了，对不对？做任何事情都有他的时候，对不对？你这个新郎和新娘应该在婚宴以后才能同房，如果你还没有举行婚宴你就提前同房了，那么拉比在格摩拉里边说这叫提前吃无酵饼。那么从这个地方你就知道新娘，对吧？还没有这个童女新娘是他的这个新郎的无酵饼。那么从这个地方我们就知道了玛利亚，玛利亚尚未被迎娶就从圣灵怀孕，对不对？从圣灵怀孕，所以说玛利亚代表什么？无酵饼，代表无酵饼。他为什么在和这个约瑟同房这个迎娶之前就从圣灵怀孕？因为圣灵代表圣洁，所以说玛利亚是修补第一个女人夏娃，曾经是亚当的无酵饼，但尚未和亚当同房就被蛇给玷污了。令人震惊的是，无酵饼的希伯来文 matcha， 你把它展开以后，大家看屏幕 mim mim tzadik dalet yud kuf hey aleph， 无酵饼展开数字零等于多少？290，正好是玛利亚的数字 Miriam， Miriam 的数字290，正好等于无酵饼展开的数字。所以说玛利亚，童女玛利亚代表无酵饼。那么玛利亚她领受了圣灵，这是圣洁的 vav。那么圣洁的 vav 在无酵饼中间加入一个 vav， 大家看屏幕就变成了什么？变成了 mitzvah， 对吧？ mitzvah 就是诫命啊，诫命。那么这个诫命代表什么？代表耶稣，耶稣代表诫命，对吧？你行出诫命，诫命代表耶稣。你说为什么？因为 mitzvah 诫命啊，这个单词，这个是拉比的标准解经，卡巴拉的标准解经，是代表耶和华，诫命代表耶和华，但是不完全代表耶和华。为什么？这个诫命有四个字母，对不对 ？Mem tzadik vav hei， 耶和华也是四个字母 ，yud hei vav hei。耶和华后面的两个字母 Vav Hei 和诫命是一样的，代表什么？新郎新娘。 Vav 代表新郎， Hei 代表新娘。而诫命而这个耶和华前面的两个字母叫 Yud Hei， 代表父亲母亲，对不对？ Yud 是父亲， Hei 是母亲。 Yud Hei 你去找他的 Atbash，
对吧？它的镜像字母对应 ，red 的镜像是什么？是 mem， 黑的镜像是 tzadik。所以说，耶和华前面在父母层面两个字母的镜像是诫命，前面两个字母。那么从这个地方你就知道了，诫命的四个字母在父母的层面是耶和华的镜像，在儿女的层面是耶稣和他的新娘的这个对应，对不对？对应的是新郎和新娘，对吧？从这个地方你就知道了，诫命代表耶稣，因为耶稣是耶和华的儿子 Vavhei， 对不对？所以说行出诫命就是耶稣基督啊。好，那么接下来我们休息十分钟啊，十分钟以后我们继续。好，大家休息好了，我们接下来继续刚才的分享。那么接下来我们给大家分享这个逾越节的概念。那么逾越节的希伯来文叫 Pesach， 那么这个单词的意思是越过，对不对？来自于出埃及记12章23节。那么如果你考察这个希伯来文的话呢，你会发现这个地方有一个文字游戏啊，你看翻译版看不出来的。出埃及记十二章二十三节 ，Ufasach Adonai al ha-pesach， 看到没有？第一句话文字游戏，耶和华要越过那门口。那么这个地方的越过 ，fasach 门口 ，pesach。你看到没有，发音都是一样的，越过和门口发音是一样的，唯一的不同是什么？是中间的字母。逾越节越过，它中间的字母是 samech， 而门口它中间的字母是 sav。啊，又叫 tav， 又叫 sav， 这个地方是轻音，叫 sav。说发音是一样的 ，samech 和 sav 都是发 s 的音，所以说它的发音是一样的。唯一不同的是中间的字母，中间一个字母，其他两个字母都是一样的。那么中间的这一个字母，它们的造型有一个本质的区别。逾越节的 Samech， 它的字母中间，它的字母没有开口，而门口的 Sav， 大家看没有，它有一个开口，开口是往下面，而且这个字母 Sav 的造型就是一个门框，对不对？门框的话有三边，对不对？但是下面没有开口往下。那么拉比解经说，开口往下面，开口在下面，代表人容易跌倒犯罪。那么这两个单词它剩下来的两个字母是一样的，是 pay 和 hit。那么这两个字母正好拼出一个单词叫 Pach， Pach 的意思是圈套，对不对？在约伯记18章第9节说 Yohez Be'akev Pach， 圈套必抓住他的脚跟，代表人跌落犯罪。因为开口在下面，所以说他被抓住的是他的脚跟。
那么被抓住脚跟的这个概念在哪里？是蛇的后裔要攻击女人后裔的脚跟。对，当亚当夏娃犯罪以后，神给他们的审判，创世纪三章十五节，我又要叫你和女人彼此为仇，你的后裔和女人的后裔要彼此为仇，女人的后裔要伤你的头，你要伤他的脚跟。阿凯夫，谁要伤女人的脚跟？蛇，蛇的后裔，撒旦。对，从这个地方我们就知道，夏娃在吃分别善恶树以前，蛇攻击他的地方是他的脚跟。那么这个字母萨姆不单单看起来像门框，也像两根两条站立的脚，对吧？这就是蛇进攻的门口，这也是耶和华在逾越节越过的门口，这也是逾越节涂上羔羊的血的门框。对，那么逾越节的希伯来文叫 Pesach， 它中间的字母是 Samech， 把门口给关闭了，将门口 Pesach 的这个 Sav 它往下面的开口变成了没有开口的 Samech， 就把这个犯罪的开口给它封闭了，给它封闭了。好，接下来我们再来分享一个概念，小麦，进一步分享小麦的概念。小麦的希伯来文叫 Hita， 三个字母，对不对？三个字母。那么这三个字母按照 Zohar 的解经暗示了小麦的三个部分。小麦可以分成果子、果实，是吧？小麦叫果实。那么小麦的外面包了一层皮叫糠皮，对吧？糠皮是没用的，要分离的。那么小麦下面还有一个叫麦秆，对，三部分。那么 Zohar 解经说小麦的这个字母，小麦的希伯来文三个字母 Het, Tet, He， 它前面的两个字母是 Het 和 Tet， 代表罪，因为罪的希伯来文叫 Het， 对不对？罪的希伯来文叫 Het， 那么正好是小麦的前面两个字母 Het 和 Tet，所以说小麦的前面两个字母分别对应糠皮和麦秆，而小麦的尾字母是嘿，代表果实。那么这个日肉哈进一步解经，他说这个 het 和 tet 这两个字母的造型很有意思，大家看屏幕， het它的造型是开口往下，而 tet 是开口往上，对吧？一个往下，一个往上。那么 Zohar 怎么解经？ Zohar 说分别对应蛇和撒旦，对不对？蛇的希伯来文叫 Nahash， 撒旦的希伯来文叫 Satan。那么撒旦是一个头衔，对吧？是蛇的头衔，就好像弥赛亚是耶稣的头衔一样。所以说撒旦是蛇的头衔。那么两个单词都是三个字母，而且两个字母相同，哪两个字母相同？ Nun 和 Shin。 那么不同的两个字母
唯一不同的是中间的字母，蛇的中间的字母是一个 het， 而撒旦的中间的字母是一个 tet， 对，正好是小麦前面的两个字母，对，所以说肉还怎么解经？肉还说，开口往下的这个 het 代表蛇，为什么？因为这个蛇，希伯来文 nahash。对，它中间的这个字母是 hit， 那么这是一个男性的概念。开口往上面的这个 tet， 开口往上代表撒旦，对吧？因为这个 tet 是撒旦中间的字母，对不对？这是一个女性的概念啊。开口往下是男性，开口往上是女性的 Zohar 解经，为什么？为什么他这样解经？那么Zohar怎么说？Zohar说，蛇，对吧？我们知道蛇有三种身份，撒旦，他的第一个工作是引诱人犯罪，第二个工作是当人犯罪以后，在神的面前去控告人，那么第三个工作是当人被这个审判以后去执行枪决，对不对？这个就地处决，执行审判。执行死刑，所以说 Nahash 蛇的工作是引诱人犯罪，所以说他的开口往下代表什么？代表深坑，代表圈套，对不对？让人跌落进入箩筐，对吧？引诱人犯罪啊，当人犯罪以后跌入了撒旦的圈套箩筐以后怎么样？那么这个撒旦就开始控告了，因为撒旦这个希伯来文，撒旦的希伯来文 Satan 就是一个 adversary， 是控告人的意思，对吧？对抗的意思，控告的意思。撒旦的工作是控告人，那么控告人是向谁控告？是向神，神在上面，所以说他的开口是往上面，对不对？因为在约伯记里边是谁在控告约伯？撒旦，那是撒旦的工作，他的工作是在神面前去控告人。好，那么接下来我们分享一个更神奇的概念，那么这个神奇的概念对明白了解这个属俄梅尔有相当大的帮助。什么概念？我们首先要提个问题，为什么属俄梅尔啊，他不从逾越节的第一天晚上开始，而要从第二天晚上，对吧？刚才我们讲了，在中国你们今天已经是正月十五的白天了，那么你今天黄昏的时候就进入了正月十六，你就可以属俄梅尔的第一天，对不对？如果是北美的话还要等到第二天，对吧？北美属俄梅尔比中国要晚一天，对吧？因为时差的原因。所以问题是为什么属俄梅尔要从第二天晚上属？这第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这个有酵饼是不好的，对不对？那为什么就是说你献祭的时候是不能用有酵饼的，但是偏偏在七七节属俄梅尔七七四十九天以后的第二天献祭还必须给我用有酵饼，对不对？这是两个问题。那么首先我们来看一个经文，传道书第十章第二节，Lev Haham Nimilo， 智慧人的心是往右边，向着右边。 Velev Kesio Nismolo， 而愚昧人的心是往左边，对吧？所以说你要提问题，你说为什么智慧人的心是往右边，
而愚昧人的心是往左边。对，这里边隐藏了什么奥秘？那么这个地方是个拉比的解经，相当的奇妙。那么这个说明是神的设计。那么拉比怎么解经？拉比说很简单，新的希伯来文 Lev 对吧，两个字母 Lamed 和 Bay， 在字母表里边 Lev 右边的字母是一个 Kaf， 而 Bet 右边的字母是一个 Aleph 对吧，所以说这个新的右边是两个字母 Aleph 和 Kaf，这两个字母正好拼出一个单词，叫什么？叫啊。而 Lev 在左边的字母是这个拉美的，在左边的字母是一个 Mem， 而 Bet 在左边的字母是 Gimel， 对吧？按照字母表，所以说这个新左边的两个字母正好拼出 Gam。什么意思？这个 Ach 和 Gam 在图画里边大量出现，希伯来文 Ach 的意思，塔木德里边专门解经说什么叫 Ach。 Ach 的意思如果是英文的话翻译成 only， 中文的话呢只有，对吧？唯有代表限制，代表限制。 Gum 如果翻译成英文的话叫 also， 对吧？中文的话呢把它翻译成叫并且，对吧？是添加的意思，对，一个是限制减少，一个是增添加添。那么这两个词在希伯来文里面，在Torah里面大量出现，每当出现 Ach 是代表限制，每当出现 Gum 是代表增添。所以说智慧人看见的是心右边的啊限制，他因此满足于自己的拥有，所谓的知足而常乐，对吧？所以说他学会知道限制自己的欲望，他是智慧人。反过来愚昧人，他看见了心左边的gum增添，他因此欲火中烧，不满足于自己的拥有，他毕生都致力于去追逐更多更多更多，他永远没有满足，对吧？所以说往右边看是智慧人，往左边看是愚昧人。好，那么这是个拉比的标准解经。那么其实我们进一步的发挥，那么这个也是拉比的分享。拉比说 OK， 整本妥啊，我们知道它的首字母和尾字母正好拼出 Lev 心，对，因为妥啊的第一个字母是 Bet， 最后一个字母是 Lamed， 对吧？第一个单词叫 Bereshit， 起初，或者说投生，这个叫出熟的果子。最后一个单词是以色列， Israel， 尾字母是 Lamed， 对吧？所以说 Torah 的首尾字母正好拼出 Lev 心。 Torah 是代表神的心，或者说学习 Torah 是看人的心，对吧？ Lev 心。而十诫，对吧？这个 Torah 和十诫相比，十诫是 Torah 的 Torah， 是它的核心。这个十诫的第一个字母是 Alohi， 它的首字母是 Aleph。 这个十诫的最后一个字单词叫做给你的灵舍，它的尾字母最后一个字母什么？是 Kaf， 对吧？所以说正好拼出啊，只有唯有，对吧？所以 Torah 的首字母拼出不是这个 Torah， 这个十诫的尾字母拼出啊。那么这个杠在哪里我还没找到，但是我估计这个杠肯定是也有的，只不过这个星期没有找到这个杠隐藏在哪里。好，那么接下来我们分享几个
这个大师级的卡巴拉大师的分享都是和这个杠有关系。首先关于出埃及，出埃及这个拉比的标准解经说，以色列人在埃及跌落到了49层污秽，对不对？这是一个标准解经，这个大家已经听过很多次了。所以说属俄梅尔7749天提升49层污秽。好，那么这个关于流亡埃及的第一个预言是神给亚伯拉罕的，创世纪15:14 Vegam es hagoin asher yavodu dan anohi， 并且对不对，那这个他们要服侍的那个国家我要审判。哎，那么这个地方的第一个单词出现了 gam， 而且不单单是 gam， 前面还加了个前缀 vav， 叫 vegam， 对吧？所以说这个地方把它翻译叫并且，对吧？一般人研究都不会研究什么并且而且的，对吧？但是这个陀拉里边的每一个单词每一个字母都是奥秘，对吧？所以这个在这节经文里边，这个 Velagan 解经了，他说哇，这节经文里边隐藏了一个奥秘，就是第一个单词 Vegan， Gan 的数字等于多少？43，对不对？ Gimel 3， Mem 40 43，加上一个前缀，因为这个地方有一个 vav 的前缀，等于6。43加6等于多少？49，代表埃及的49层污秽。从这个地方 ，Vegan 他说，从这个地方我们知道，神暗示了以色列人下埃及的目的是提升埃及的49层污秽，通过这个单词 vegan。那么在诗篇8:5里边有这么一些经文，叫他啊，你叫他比神微小一点。并赐他荣耀尊贵为冠冕。那么这个地方出现了一个单词叫什么？叫 meat。Meat 的意思是小的意思，对不对？那么这个地方，这个经文是将人和天使相比，对不对？这个神造人比天使小一些。经文这个地方用的是比神，这个神这个地方是天使的意思。那么在拉比的解经里边，认为这个地方讲的是谁？讲的是摩西。对吧？因为摩西在西奈山领受陀拉，天使不高兴了。天使说：“人算什么？亚当算什么？人算什么？对不对？你让他比天使小，你还要给他冠冕，对不对？”这是拉比解经认为这个地方指的是摩西。那么在希伯来书里边，解经认为这个地方指耶稣，对吧？你叫耶稣比神微小一点，但要赐给他荣耀。那么所有的解经都是正确的，对不对？那么关键的问题是这个地方的小 meat 里面隐藏了什么奥秘。那么照样是卡巴拉大师 Velagan 他解经，他说 OK， 他说这个小的意思，为什么这个地方说人小或者说摩西小？因为这个小它的首尾字母 mem tet 等于多少？49，代表通达的49道门，而中间的这个 ayin 它的数字是70，代表 Torah 的70张脸。什么叫70张脸？这个所谓的70张脸，那么其实就是讲的 Torah 的有70层不同的解经，对不对？有70张脸，
脸的话就是代表一个不同的身份，对吧？你七十个人有七十张脸， Torah 有七十张脸。嗯，那么这个什么意思？为什么这个地方说通达又有四十九道门？那么这个地方是卡巴拉解经。那么如果有污秽的四十九层，就有圣洁的四十九层。圣洁的四十九层就是通达的四十九道门，对应属俄梅尔的四十九天。那么第五十天代表通达的第五十道门。那么在今天没有任何人能够进入这第五十道门，对吧？所以说你数俄梅尔你只能数到四十九天，第五十天你不能数，对不对？因为没有人能够进入第五十道门。即使摩西在有生之年他那么高的学问，这个托拉的所有的奥秘他都领受了，他最后也只进入了通达的四十九道门。他什么时候才进入五十道门？他死的时候。摩西在死的时候才进入了第五十道门。为什么？因为这个是拉比的解经。因为在申命记三十四章第一节告诉我们，摩西在临死的时候登上了一座山，叫什么山？叫尼波山，希伯来文叫 Nevo。Nevo 的意思就是五十在它里面，对吧？这个 Nevo 三个字母，第一个字母 Nu 五十，后面两个字母 Vo 或者叫 Bo 在它里边。所以说摩西登上这座山代表他进入了通达的五十道门，那是在他断气以前，对不对？临死的时候他进入了通达的第五十道门，因为死了嘛，对不对？那么在那以前他只进入了四十九道门。那么托拉的七十张脸当然代表托拉有七十层解经，其中有四十九层解经有两个面，圣洁和污秽啊，有四十九层的解经有两个面，圣洁和污秽，而剩下来的二十一层是代表完全的圣洁。看到没有？令人震惊的是二十一正好是我们刚才讲到的阿赫的数字，只有阿赫，对，刚才我们也讲了阿赫是十诫的首尾字母，阿赫代表限制，而四十九是 vegan 的数字，对吧？这是智慧人的心向右边和愚昧人的心往左边的奥秘，对吧？所以说智慧人是看到了什么啊，而愚昧人是看到的 vegan。所以说在雅各下埃及以前，神怎么样启示他？创世纪四十六章第四节，我要和你同下埃及去，也必定带你上来。希伯来文 Anohi Ered Imecha Mitzrama Ve Alohi Aoha Gam Alo。那么这个地方出现了什么 ？Gam， 对不对？出现了 Gam， 说拉比提问了，这个 Gam 这个单词出现在这个地方没有任何意义，是多余的，对不对？你干嘛这个地方加一个 Gam， 对不对？为什么要加一个 Gam， 对不对？我并且我要带你上来，如果你翻译成英文，我也要带你上来，因为代表添加。为什么这个地方出现“杠”？那么这个有很多层解经，对吧？比方说，其中有个解经也是很有意思，就是 OK， 这个“杠”，如果你算它的 atbash， 杠
这个 Gimel 的 Adbashi 是什么？是 Resh， 数字200。而 Mem 的 Adbashi 是 Yud， 数字10，加在一起210。从这个地方拉比解禁，刚隐藏了以色列人在埃及流亡210年，这是一种解禁。那么这个地方是 Velagan 的结晶，他说啊，这个地方我的希伯来文 Anohi， 这是 Torah、这是实际的第一个单词我，对吧？这个我的话有两种表达方式，一个叫 Ani， 一个叫 Anohi， 对不对？那么当神在西奈山启示自己的时候，他没有说 Ani， 他说 Anohi。所以说这个地方的 Anohi 是代表 Torah 的本质，70章脸。但在这个地方前面加了一个 Vav， 中间出现了 Gam， Vav 加 Gam 等于多少？49，暗示神将带领以色列人提升埃及的49层灵，这个污秽。所以说当雅各全家下埃及的时候，他的人数正好是70个人，代表 Torah 的70章脸。雅各全家流亡埃及的目的是什么？是通过 Torah 的49层圣洁提升埃及的49层污秽，对吧？所以说以色列人在出埃及以后要数俄美尔49天，那么在第50天他们才站立在西奈山领受 Torah。 好，那么接下来我们分享另外一个话题，无酵饼应该吃几天。我们知道除酵节是7天不能吃有酵饼，这个大家都知道，对吧？我们7天不能吃有酵饼，那无酵饼究竟应该吃几天呢？那么妥拉里边出现了一个明显的矛盾。首先出埃及记12章15节告诉我们应该吃7天， Shivat Yamim Matzos Tohenu， 你们要吃无酵饼7天啊，这个地方说你要吃7天，但生命记却说你要吃6天。生命记16章第8节，谢谢亚民头号马臭，你要吃无酵饼6日。拉比说开玩笑，对不对？你究竟应该吃几天，对不对？你出埃及记说你要吃7天， OK， 我吃7天，你生命记告诉我吃6天，我究竟是吃几天，对不对？所以拉比发现妥拉里面有矛盾，那怎么办？怎么样去协调？对不对？这个妥拉里面出现矛盾，这个拉比很开心，这就意味着他必须要找第3节经文去协调这个矛盾。那么第3节经文是哪节经文？出埃及记12章18节。怎么这个希伯来人怎么讲？巴瑞雄贝尔巴Asar Yom Nahodesh Ba Erev Tohlu Matzos。 啊，在这个正月的第一个月的第14日的黄昏 Ba Erev， 你们要吃无酵饼。哎，这个地方明确的提出来，正月14的晚上黄昏你们要吃无酵饼。接下来说 Ad Yom Ha'ad Ve'esrim Lechodesh Ba Arev， 直到第21日的黄昏啊。拉比说 OK， 这节经文就协调了矛盾。那么这是一个拉比在这个塔木德里边的标准解经。拉比说
你一节经文告诉我们吃无酵饼要吃七日，另外一节经文告诉我们吃无酵饼要吃六日，如何协调这两节经文的矛盾呢？答案是吃无酵饼的，当你说第七日的时候是包括了第七日，而吃无酵饼六日的话是不包括第七日，这就意味着第七日吃不吃无酵饼是自由选择，不是强制的。意思就是说，除酵节的第七日，你可以吃无酵饼，你也可以不吃无酵饼，对吧？但如果第七日不是强制的，是自由选择，这就意味着除酵节的七日每天都不应该强制，都是自由选择。但是偏偏出埃及记十二章十四节告诉我们，正月十四的晚上你必须要吃，这就意味着只有一天吃无酵饼是强制的，对吧？所以说拉比制定哈拉哈，认为除酵节的七日只有第一天晚上，正月十四的晚上你必须吃无酵饼，其他的六天你可以吃也可以不吃，自由选择，对吧？当然你不能吃有酵饼，你可以吃其他的，你不一定吃饼啊，对不对？可以吃其他的，但是你不一定要吃无酵饼。这拉比的这个哈拉哈是这样规定的。好，那么你说这个是你学这个有什么意义？那么接下来我们来告诉大家为什么这个信息很重要。有了上面的背景以后，我们现在就可以回答第一个问题：为什么数俄美尔是从第二天晚上数，对吧？正月十六，因为这是第一个晚上可以不吃无酵饼，对吧？这就意味着除酵节的七天最多可以有六天不吃无酵饼，因为你必须要有一天吃啊，对不对？那么正月十四，那么第一天你必须要吃，后面的六天你可以不吃。所以说为什么 vegan 前面有一个字母是 vav，Vav 的数字是六，代表数俄美尔四十九天，前六天可以吃无酵饼，也可以不吃无酵饼，代表一个中间地带，从无酵饼正月十四第一天的无酵饼过渡到有酵饼是通过六天，而六天结束以后正好是逾越节的第七天，那么以色列人正好过红海，正式出埃及进入旷野，对不对？所以说数俄美尔四十九天，剩下来的四十三天开始正常的吃有酵饼，看到没有？所以说你数俄美尔，你有四十三天你可以吃有酵饼，对吧？这也是对，这也是在西奈山领受妥拉之前走旷野的天数，对，因为他们跨过红海以后，在旷野正好走了四十三天，对应的是什么？杠，四十三天。那么这个四十三其实还有一个奥秘，这个四十三是代表的是污秽，代表分别为圣的以色列人开始提升污秽的四十三天。你说为什么四十三代表污秽？因为蛇 Nahash， 你算它的次序数正好等于四十三啊， Gam 对应的是撒旦啊，对应的是撒旦。所以说当摩西这个拒绝领以色列人出埃及的时候，他连续提及了三次杠，对不对？这个耶和华在这个荆棘丛中向摩西显示，让摩西去领以色列人出埃及，摩西拒绝。那么经文是出埃及记四章十三节，那么这个地方如果你看中文的话你看不出名堂，
摩西对耶和华说，主啊，我素日是不能言的人，就是从你对仆人说话以后也是这样，我本来是拙口笨舌的。那么这个地方看不出来，如果你看希伯来文的话，那么这个希伯来文的微妙之处你就看出来了。在这个地方摩西三次提到刚，希伯来文刚 mismo， 刚 mishleshon， 刚 meaz， 字面意思并且昨天 mismo， 昨天刚 mishleshon， 并且前天刚 meaz， 并且从那日从那时。那么这个地方三个时间概念，对吧？昨天、前天和那日，连续出现了三个刚。那么拉比怎么解经？拉比说，摩西在强调他没有能力将以色列人从刚四十三层污秽里边提升出来。那么神的答复是，亚伦有这个能力，在哪里？在出埃及记四章十四节，耶和华对摩西发怒说，不是有你的哥哥利未人亚伦吗？我知道他是能言的，现在他出来迎接你，一见他心里就欢喜。那么这个地方也看不出名堂，但如果看希伯来文的话，这个地方出现了 vegam hinei hu，看呐、啊，对不对？如果你按照字面翻译 ，the gum he lay who， 看呐、啊，他有 gum， 他不单单有 gum， 他这个 gum 前面还有一个 vav， 对不对？他不单单有四十三，他还有四十九 ，the gum，the gum， 对吧？所以亚伦居然有 the gum， 那么法老拒绝让以色列人出埃及，但其实他也拒绝让 the gum 出埃及。这个地方也是你希伯来文才能看得出来，对吧？看中文是看不出来的。出埃及记第五章第二节，法老说 va yomer para mi adonai， 谁是耶和华 asher ishma be kolo， 我要听他的话。 nishalach es israel no yadati S 阿多奈，我不认识耶和华，我也，对吧？我不认识耶和华，我怎么把这个以色列人打发出去呢？对不对？然后呢 ？The God is Israel, no Ashaliach. The God is Israel. 我不打发谁？那么这个说简单字面成，我不打发以色列人出去。但这个地方的希伯来文是，我不打发 the gum 和以色列人出去，我既不打发以色列人出去，也不将四十九层污秽出去 the gum， 对吧？所以说再一次出现 the gum。 那么四十九天属俄梅尔的工作是提升，将四十九层的污秽提升为四十九层的圣洁。这四十九天提升的工作，前面的六天是最污秽的，所以说这六天不能吃有酵饼，但也可以不吃无酵饼，因为这前六天是神直接提升，对吧？回到我们刚才的经文，耶和华给这个雅各的这个应许，We are he our ha gum alo， 我也要带你上去。那么这个地方的 vav 放在了 ano he 的前面，放在我的前面，暗示前面的六天是神的工作，也就是说逾越节的这七天啊。那么第一天是最圣洁的，因为什么？因为你这一天你吃无酵饼，对不对？出埃及这个门框羔羊的血。接下来的六天是神的工作，这是逾越节的后六天。
剩下来的43天是人的工作，那么第50天完成提升，那么有酵饼也分别为圣，可以在第50天作为圣物献给神。好，那么我们今天关于这个逾越节的分享到这里结束，接下来我们先休息十分钟，以后给大家自由提问。好，大家休息好了，我们接下来给大家来回答问题。第一个问题，亚当的数字是45，夏娃是19吗？对的，亚当的希伯来文 Adam 对吧，第一个字母 Aleph 是1，第二个字母 Dalet 是4，第三个字母 Mem 是40，40加4加1等于45。夏娃的希伯来文叫 Hava， 第一个字母是 Het 8，第二个字母是 Vav 6，6加8 14，对吧，第三个 字母是 Hey Hava， 14加5 19。第二个问题，生命树对吧，三大奇书，这个桑木的数字，桑木如果桑木在希伯来文里边首尾数字都是十字架对吧，400 406，两个 Tav 就400嘛，中间一个 Vav 6啊，400 400 806，所以说它的数字是806。下面一个问题，那么这个这两天看到有关疫苗里边成分是蛇毒的视频，新冠病毒也是蛇毒，投毒的方式是下毒在水里。下面一个问题，老师，现在神没有形象所以不能看见，在将来世界神有形象吗？能看见吗？那么这神当然没有形象，对不对？那么现在的话呢，我们看不见神，那么在将来我们能看见神。那你说看见什么样子，我这个不知道，对吧，因为说将来我们要面对面了，那么今天是模糊不清，那么将来就面对面了，将来就什么都知道了。下面一个问题，耶稣被定前设立圣餐，耶稣基督拿起饼来祝福掰开，对门徒说，拿着吃，这是我的身体，拿起杯来祝谢了，递给他们说，这你们喝这些，因为这是我立约的血，为多人流出来，使罪得赦免，但我告诉你们，从今以后我不再喝这葡萄汁，直到我在我父的国里同你们喝新的日子。请问这个饼就是逾越节的饼，葡萄汁代表逾越节门框上的血吗？好，那么这个饼的话当然是这个逾越节的无酵饼，对吧，那么这个血，这个葡萄汁的话呢，你当然是代表这个逾越节门框上的血，以及耶稣基督钉十字架的血。对，如何理解最后一句话，我不再喝这葡萄汁，直到我在我父的国里同你们喝的那个日子，那是什么日子？婚宴的日子，最后的婚宴，那个时候他会再次喝这个葡萄汁也好，喝这个红酒也好，这个意思。下面一个问题，中国昨天做了逾越节，对的，这因为你今天已经是星期六了，对不对？在中国的话呢，你是星期五黄昏就过了逾越节了。下面一个问题，老师，请能把你今天你每天数俄梅尔的录音发在群里面吗？可以，那么我们可以把它发在群里边，每天数俄梅尔，但是记住我数俄梅尔要比你们晚一天，对，因为你要比我早一天，所以说我每天数的是你要比你们晚一天的。下面一个问题，请问以色列人过红海用了多长时间？那么这是很快的，对吧，这个在黄昏的时候不是黄昏，半夜的时候，晚上的时候，这个红海就分开了，对吧，第二天早晨已经全部过了，很快的。下面一个问题，没有啥听懂，不懂希伯来文字，一会儿把录音放进群里再听听。那么这个的话，这个录音你可以自己录，
对吧？我没法放到群里边去，因为这个录音这个文件太大，没法放。而且这个录音很方便的，你完全可以自己录。那么你自己录的话呢，就是你自己的，对吧？当然我们群里边也有发录音的，我这边没法发，因为这个录音太大，数字，那这个文件太大。下面一个问题，请问豆腐能不能吃？这个豆腐和这个酵没有关系，对吧？这个酵是针对大麦、小麦。对吧？是我们今天涉及到的就是大麦、小麦。下面一个问题，请问我妻子早日怀孕生子，祷告。好，我们感谢我们的阿巴父，祈求你为我们群里边的弟兄姊妹所有，这个祈求你让他们怀孕生子的祷告，阿巴父都请你垂听，让我们都能够行出生养众多的诫命，祷告奉靠主哈马西亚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下面一个评论，能不能吃？试看有没有大麦、小麦？对了，你要看，一般我们涉及到的就是大麦、小麦，好吧？在这个节期，泡菜坛里边的菜可以吃吗？这个和这个出酵没有关系。你泡菜坛里面的菜有小麦吗？有没有小麦？没有。有没有大麦？没有。那可不可以吃？当然可以吃。方便面可以吃吗？方便面有嫌疑，你最好不要吃，因为方便面是面，对吧？因为是小麦，那就不要吃了。发酵物五种麦制品和麦无关的，怎么样发酵都可以吃。对的，酸奶也可以吃。对的，酸奶里边有没有？你问一下自己有没有小麦，有没有大麦？对吧？红酒可以喝，因为和麦子没有关系，对吧？那么酱油的话呢，那么就比较，酱油就不要喝了。为什么？因为酱油里边有小麦。但是醋的话，醋是米醋，啊，醋是可以喝的，因为醋是米，对吧？米和这个米和小麦、大麦两个概念。酸奶的话，当然可以吃，对吧？那你要看醋，醋的话，如果是米醋的话，肯定是可以吃的。如果是小麦，我不知道有没有小麦娘的醋，好像一般没有。但酱油肯定是小麦的，对吧？还有一个，比方说白酒，像高粱酒这些里边都有小麦的，那么你就不要喝，对不对？下面一个问题，只是要求必须吃无酵饼。别的东西有没有叫无要求？还是所有有酵的东西都不可以吃？好，我刚才讲了，尽管这个除酵节要吃无酵饼，拉比的裁定你只要有一天吃了就可以了，对吧？你7天你吃米饭都没问题，对不对？这个有酵是没问题的，关键是大麦、小麦有关系的。对吧？你这个窖，就是说你家里边如果有窖放在那个地方是没问题的。为什么？因为它没有发酵，只要没有发酵的就没问题。比方说你面粉放在家里边也没有问题，对吧？因为没有发酵嘛。下面一个问题，请问耶稣在逾越节前一天晚上吃晚餐并掰饼，请问耶稣在逾越节前一晚吃晚餐并掰饼，提前有什么含义？那么这个以前我们也分享过，对不对？因为耶稣他不可能在逾越节的晚上吃逾越节的宴席，因为他自己要做逾越节的羔羊，自己要被宰杀，对不对？你不可能自己吃自己，所以说他必须要提前。啊，提前一天晚上，对吧？这最简单层的理解，对不对？那还有一层理解，这个以前我们也分享过，关于这个节期哪一天，那么这个是按照新月，那么有可能法利赛人、撒都该人，对不对？关于哪一天是逾越节也有争执，对吧？误差也就一天，对吧？所以说有一种解经认为，我们觉得也是有道理。耶稣基督吃逾越节宴席是按照撒都该人的正月十四，
耶稣基督被宰杀成为逾越节的羔羊是按照法利赛人的日历，前后相差一天，这也是一种解经，我们觉得也是有道理的。下面一个问题，请问亚伯拉罕出生年月日有什么时间，是什么时间？第二，亚伯拉罕在这个加勒底的乌尔住了多少年？第三，属俄梅尔24天有什么特殊含义？亚伯拉罕的出生年月日，这个我倒不是很清楚，对吧？这个年的话呢，按照拉比的这个传统日历 Seder Olam， 那么是创造亚当以后1918年，这拉比的日历，所以说是1948年亚当以后1948年。哪月哪日我倒不知道。亚伯拉罕在这个乌尔住了多少年，因为这个托拉告诉我们他75岁的时候蒙召，对不对？那么在那以前可能在这个哈德让也住了一段时间，但是不管怎么样大概的时间也就75年嘛。第三个问题，属俄梅尔24天有什么特殊意义？属俄梅尔24天没有特殊意义，对吧？属俄梅尔的一个最关键点是第33天 Lag Baomer， 那个是比较重要的，这个以后我们还可以继续讲这个 Lag Baomer 的奥秘。下面一个问题，请问我们还是否需要纪念耶稣受难节？如何纪念？谢谢你。那么耶稣受难就是正月14啊，对不对？那不就是逾越节吗？对不对？每年我们都在纪念，对吧？每年你在过逾越节，对不对？因为耶稣基督钉十字架就是正月14嘛，对吧？所以说每年犹太人也在纪念，基督徒也在纪念。下面一个问题，就是神的节期了，对吧？守为圣日。下面一个问题，但其实这个正月14他并没有说要守为安息日，正月15才要守为安息日，就正月14的话你还可以上班的，对，只不过呢正月14的黄昏进入正月15，那是逾越节的这个宴席。下面一个问题，平安，请教一下，一，拉班的后代是哪个民族或者国家？那么拉班的话呢，他是伊拉克，巴比伦嘛，巴比伦就是伊拉克。这个巴旦亚兰是现在哪个国家？这就是伊拉克，联合流域。你起身往巴旦亚兰去，到你外祖比图利家里，对吧？这是伊拉克，巴比伦嘛，伊拉克。下面一个问题，耶稣受难日，基督教传统可以自发纪念，本平台过节期，本安息日、下周安息日两次聚会。感谢老师的祷告，上周因为封城买不到面粉，做不了无酵饼，感谢神，安息日第二天就有人在小区门口卖面粉啊，这个完全就是一个神迹啊，对不对？完全就是一个神迹，对吧？因为你有这个愿望，你说啊，我要买面粉做无酵饼，那么结果第二天神就派人在小区门口卖面粉，这完全就是一个神迹，对不对？因为这个是不可能的，你想想这个封城，这个吃饭都成问题，怎么还给你卖面粉？下面一个祈求，请唐老师为我寻妻祷告，早期求神帮助。那么我们祈求我们的阿巴父，也看顾保守我们以色列渔民的每一位这个弟兄姊妹，这些单身的弟兄姊妹，让他们都能够早日找到自己的另外一半，对吧？这个圣经里面有一节经文叫 Matza Isha Matza Tov，对吧？找到妻子找到好，对吧？这个
这个男人要去找到自己的妻子，那么女人要被找到，对吧？所以男人采取主动，女人采取被动。下面一个问题，最近生病一直没有好转，请唐老师为我的疾病康复祷告，为其他患疾病的弟兄姊妹祷告。好，我们祈求我们的阿爸父继续的看顾保守纪念我们以色列渔民所有的弟兄姊妹，特别是我们当中身体有疾病的，让我们的疾病能够得到来自于天上的完全的医治。 Refua Shilema Min HaShamayim， 祷告奉靠耶稣哈马西亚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下面一个问题，从正月十四日晚上直到21日晚上，你们都要吃无酵饼，请问唐老师吃无酵饼包括14日吗？如果从14日开始算到21日，不是8天吗？好，那么正月十四日的晚上其实就是正月十五了，对不对？比方说我们就拿我们举例子，比方说我们拿中国为例，你什么时候开始吃五酵饼？那么按照中国的时间就是星期五黄昏以后，那么星期五黄昏以后你就已经进入了正月十五，对吧？因为黄昏就进入正月十五了嘛，对吧？所以说是17天。下面一个问题，能吃压缩饼干吗？有小麦。那么这个的话呢，你就不要吃，为什么？肯定是发了酵的，对吧？肯定是发酵的。下面一个问题，月节禁食可以吗？你禁食干嘛？月节这个让你吃无酵饼你禁食，这个就你这个、没有道理啊，对不对？这个节期你不应该禁食，对不对？这个不要动不动就禁食，对吧？神创造食物是给你吃的。下面一个问题，请继续帮我的脊椎疼痛祷告，那么也祈求阿爸父为这位叫水拉的他的脊椎疼痛得到完全的医治，来自于天上的医治祷告。 Refua Shilema Min HaShamayim， 奉靠 Yeshua HaMashiach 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下面一个问题，请为未婚的弟兄姊妹献上祝福祷告，都是学习妥拉的弟兄姊妹，感恩。是的，祈求我们的阿爸父看顾啊，保守我们所有的未婚的，让他们都能找到自己的另一半，阿们。奉靠耶稣哈马西亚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下面一个问题，唐老师，也就是说耶和华种了一棵树，就是耶稣，无花果树和小麦就是生命树，死亡树和分别善恶树都是同一个，只是分成熟和未成熟，成熟吃了得生命，未成熟吃了就得死亡吗？这个倒不是成熟与否，对吧？我们刚才给大家分享了这个分别善恶树是善与恶啊，是善与恶，并不是成熟与否啊，是善与恶，对吧？刚才我们讲，那么耶稣代表生命树，那么妥拉代表分别善恶的树，对吧？学习妥拉就是把善与恶分开分离，对吧？取其善去其恶。下面一个问题，经上说耶稣是神的独子，经上又说我们是神的儿女，这个矛盾如何理解？神到底有多少儿女？好，那么这个问题其实可以这样理解，当经上说耶稣是神的独子，这是什么概念？这是当神在创造天地的第一步是创造了儿子耶稣，对吧？在创造天地之初是耶稣，那个时候什么都还没有，然后从耶稣创造了万物，对不对？其实
我们今天的这个天地创造是通过耶稣创造的，是耶稣创造的天地。但耶稣是神的创造，所以说他是第一个儿子，独生的儿子，这个意思，对不对？独生的儿子。那么这些概念是一个相对的概念，对吧？比方说以色列也是神的头生子，对不对？那么我们这个因为得救，选民蒙召，就嫁接到了以色列的这棵树，我们都成了神的儿女，这个没有矛盾，它是一个不同的层面啊，不同的层面。神到底有多少儿女？神只有一个儿女，只有一个儿子。为什么？神的这一个儿子，对吧，就是神的教会，你也可以把它称为女儿，对不对？就好像这个新约圣经告诉我们，这个耶稣是头，那么我们都是肢体，对不对？那么你今天看到的每一个人是肢体的概念，是个体的概念，所有这些肢体汇合成为一个整体，那么这个整体是一，对吧？所以说你说神有一个儿子，不错，神只有一个儿子，但这个一个儿子是一个整体的概念，它可以细分，对吧？就好像说白了，你说我们就拿你的身体来做个比方，你的身体有成千上万个细胞，对不对？那我现在问你，这个细胞是不是你？这个细胞当然是你。你是不是这个细胞？你也可以说是这个细胞。但你是一个整体的概念，包括所有的细胞，包括你所有的内脏，你的皮肤，你的心脏，你的肝脏，你的大脑，你的血管，你的血液等等等等，所有这些都是个体的概念。那么所有这些个体把它合一，就是你的概念，对不对？同样的道理，说神有多少儿女？神只有一个儿子，这是一个整体的概念，合一了。但是啊，我们今天那么多人，那是一个个体的概念，就好像你身体有很多细胞一样，对不对？你所有的细胞合一成为一个整体，成为一个人。那么弥赛亚也是一个概念，说白了，我们和弥赛亚是一。你今天看到这个地上有那么多人，那就好像每个细胞一样，但是在整体概念只有一个人，就是神的儿子弥赛亚，我们都是他的一部分。下面一个问题，酱油是黄豆做的吧？黄豆做的可以吃，黄豆做的当然可以吃，但是你去看一下标签，那个酱油你看一下的标签，它的成分，大豆、黄豆还有什么小麦，人家看成分表啊，对不对？下面一个问题，每周掰饼可以吧？你每天掰饼都可以，对不对？应该是星期几掰，你每天掰都可以，这个没有限制你的，对吧？你说我每天吃饭可以吗？当然可以。你说我每天吃馒头可不可以？也可以啊，没有人限制你。家里的酱也要除掉的，你要看有没有小麦，对吧？有小麦你就除掉。下面一个问题，接下来是不是发生灾难吗？马太福音，你们应当祈求，叫你们逃走的时候不遇见冬天或是安息日，因为到那日必有大灾难，从世界的起头直到如今没有这样的灾难，后来也必没有。若不减少那日子，凡有血气的总没有一个得救的，因为只是为选民，那日子必减少。娶妻生子
这些不影响逃生吗？面对即将来到的各种灾难，到底要不要结婚？那么这个问题回答很多次了。人要做人当做的，神会做他当做的。神给人的诫命是生养众多，人要做人当做的，行出神的诫命。神什么时候给你大灾难？那是神的计划，他不应该影响到人去行出自己的诫命。这个以前分享过很多次了，对不对？这个托拉里边按照拉比的传统，这个拉麦的两个妻子和他分居，为什么？说这个马上诺亚大洪水要来了，我们生儿子有什么用？生了也是死，对不对？亚当出来批评他，大洪水那是神的事情，你生儿育女那是你的事情，对，不要找理由，不要找理由。所以说很多人说啊，大灾难要来了，我生儿女干嘛？ 那我问你一句，人都要死，那你活着干嘛？每一个人都要死，哪个人不死的？那你今天活着干嘛？对不对？说不要去找那些偏道理，那些理由，对不对？你说人没有人能够保证自己明天不会出事情死掉，那我今天不要活了，对不对？所以说不要去受到这些影响，你该怎么做就怎么做，你不要去说啊，这个大灾难要来了，不错，大灾难是要来了，对吧？就好像这个阴谋理论也是这样的，你说啊，这个黑暗势力太坏了，不错，黑暗势力是坏，该怎么做就怎么做，对不对？神会保守我们的，对不对？你的坏人太多，那又怎么样？坏人也是神允许的，撒旦也是神创造出来的，那又怎么样？该做什么就做什么，对不对？人当行出神的诫命。撒旦他要引诱人，让他去引诱吧，人的工作是抵挡撒旦的引诱，每个人有每个人的工作，对不对？今天的这个忧虑已经够了，不要去为明天担心。马太福音告诉我们，对不对？这个野地里边的花今天开的那么漂亮，明天就枯萎了。你说啊，明天就枯萎了，干嘛今天把它打扮的那么漂亮？同样的道理，你说啊，这个大灾难来，我干嘛今天还要生养众多？一个道理，明天有明天的事情，今天你应该做你今天做的事情，你不要找理由。你说啊，明天这个地球要毁灭了，我今天就不用生养众多了。明天毁灭，那是神让明天毁灭的事情，但并不意味着你今天就要找理由去说你去不做你应该做的事情。下面一个问题，请问撒旦既然明白神的道，为什么还要抵挡神，而且还要在神面前去控告人？说明他是明白善恶的，而且知道自己不如神，他是被迷惑了吗？当然不是。这个道理很简单，神创造了人干嘛？神造人的目的是什么？是给人永生，给人荣耀，给人这个冠冕。那你说你直接给他不就行了吗？那个白白给的不是真正的，那叫什么？那叫羞愧的面包，这卡巴拉叫羞愧的面包，对不对？因为自己，因为人
给打个比方，对吧？比方说你这个人一无是处，什么都不懂，没有任何知识，没有任何文化，是个大傻瓜。然后呢，你老爸是国王，对，你老爸说 OK， 让你做一个，我要把我这个王位要给你，或者说我让你承受我的产业，那么你不错，你承受了，但是你会真的开心吗？一点都不开心。对，因为白白给的是羞愧的面包。或者说再打另外一个比方，这个比方可能，比方说你这个没有任何才能能力，别人白白给了你一家跨国公司去做这个 CEO， 可能你刚刚做几天做几年还开心，后来慢慢觉得自己太空虚了，你会觉得很羞耻羞辱。换过来，你通过了毕生的努力，提高了自己的才能，提高了自己的能力，最后你配得，就是说你别人配给你这个荣耀的职位，那么你感觉有一种满足感。一个概念，尽管我们没有任何一个人配，一切都是神给的，但是神知道，如果他完全的白白给人的话，那么人的永生不可能真正的喜乐，将来必定会出现一种羞愧，对吧？这个卡巴拉叫羞愧的面包。所以说人，神必须要人感觉到是自己通过自己的努力得到的赏赐，那么这样的话人有一种成就感啊，那么才不会生活在羞愧当中。一个道理。那么神要给人永生，要给人荣耀，要给人冠冕，但是同时神不想让人有羞愧感，这才是真正的神，这才是真正的给出。那怎么办？神于是设计了两个世界，现在世界和将来世界。人在将来世界要承受所有的永生、荣耀、冠冕，而且是永生，而且没有丝毫的羞愧感。但怎么样才能保证人没有丝毫的羞愧感？神创造了现在世界，就是今天的世界。在这个世界，神的设计是什么？让人看不见神。所以说，因为人看不见神，才有可能自由选择。同时，神要设计各种引诱。这个引诱从哪里来？通过创造撒旦。说撒旦是给神打工的，他的目的是引诱人犯罪，对不对？如果人被引诱上当了，那完蛋了。但如果人通过学习 Torah， 明白神的旨意，抵挡了撒旦的诱惑，对不对？吃尽了所有的苦头，忍受了所有的苦难，那么最后凭着自己的信心，对神的完全的信心，坚持到底，最后怎么样？得到了生命的冠冕。那么人在将来世界是真正的喜乐开心。当然话说回来了，这一切都是神的设计。你今天能够抵挡撒旦的诱惑，也是神的看顾。其实归根到底，人是不可能靠自己得着这一切的，但是这就是神的爱，神的怜悯，设计这些苦难，这些引诱，这些试炼试探等等等等，让人能够不会有羞愧感，对不对？所以说撒旦是给神打工的，
你说啊，为什么打工的撒旦最后也要受审判？不错，有的时候打工的人也会做得太过了，对不对？这个撒旦自己引诱几千年以后，自己有点这个叫什么大脑膨胀，撒旦有一点过了，怎么样？他将来受审判，是因为他做了过于的引诱了。神让你引诱，你不要点到为止啊，对不对？对吧？就说如果对方这个拒绝上当受骗，你不要一直在这引诱别人，对吧？这个撒旦把他当成一个的工作来干了，对不对？就是哇，你要不上当受骗，我绝不罢休。你说使出了各种花招，甚至超过了神给他的这个框架，所以说撒旦最后要受审判，对不对？今天这个世界是神设计出来给人赏赐的，给人功德的，是这个意思。下面一个问题，理发可以吗？那么这个其实妥然没有限制，这个拉比传统的话呢，倒有这个传统不理发，对吧？要等到33天以后，这个东西你自己掌握了，对吧？请老师为我和妻子同房祷告。我能和妻子同房祷告，因为自从有了孩子以后，他就不爱我了，和我分居快5年了，他总以挣钱为理由不回家，他总说我不会看孩子，说我挣钱少。那么这个倒是一个问题，对吧？这个需要我们的神能够怜悯你，让你们夫妻能够合一啊！愿神能够怜悯那么这位弟兄，让他的妻子能够悔改啊，能够知道在家庭里边这个丈夫是一家之主，那么妻子要顺服丈夫，那么丈夫要爱妻子。下面一个问题，请问如何看待女权主义思潮？为什么初衷美好的想法最后总会变成极端而变得邪恶？那么这就是一般的，所有这些都是所谓叫左派嘛，对不对？左派的话呢，激进，认为一切是发展的，他没有信仰。所有这些运动，这些主义，它的出发点都是好的，但它因为没有妥拉的根基，最后都会失败，变得越来越邪恶，中了撒旦的圈套。所有这些运动表面上听起来都是好的，但最后都会越来越邪恶。为什么？因为它没有神，没有信仰，没有妥拉，没有圣经作为根基，作为框架，作为依据。所有这些人自发的东西，不管他的初衷是怎么样的好，那么他都有教，而且这个教会发起来，让他的这个饼越发越大，对吧？里边充满了恶毒，充满了骄傲，充满了这个竞争，充满了污秽，对吧？这边一个，我老婆就很女权，对的，所有这些女权都是这个原因，对吧？夏娃是第一个女权运动的，对不对？她如果这个咨询这个亚当的意见，也不会吃那个饼了啊、也不会吃那个分别善恶树了，对吧？所以说，第一个犯罪的夏娃就是女权运动者。下面一个问题。要为你妻子祷告，祝福她，对吧？让神在她生命里边做主。下面一个问题，酱油是黄豆做的吧？黄豆可以吃吗？这个问题已经提了，对不对？这个同样的问题提两次啊，没有回答，刚才已经回答了。酱油你看标签，至少我们家的酱油的标签上写有小麦。如果你们家的标签上没有小麦，你就可以吃。但我想估计这个酱油的量子都是一个工艺吧，对吧？不可能我们这边的酱油，那我们的酱油也是中国进口的，
这个这个酱油的工艺制造酿造工艺应该是一样的，肯定都要加入这个大小麦的。下面一个问题，我家经济出现问题，丈夫也为别人担保，被担保的人跑了，造成经济损失。现在他和别的女人在一起两三年，经文说离婚不好，我也不要离婚，求唐老师为我祷告，让他回家恢复我们的婚姻关系。好，那么这个地方如果他已经和别人女人住了一两三年了，就说明他已经奸淫了，那么奸淫的话你就可以离婚了，对吧？没有说这个离婚不好的，这个如果对方已经奸淫了当然可以离婚。下面一个问题，做饼能用油吗？当然也要用油，当然可以用油。下面一个问题，以西结书38章13节，示巴人、底但人、他斯的三客、少壮士代表什么？那么这个就解经就复杂了，对吧？这个东西我们一下给你解不出来。下面一个问题，请问撒旦指的是哪一类天使？天使种类很多，那么撒旦的话呢是天使长，撒坦是他的头衔，对吧？他的名字，这个以前给大家分享过，叫 Samhman 天使长。下面一个问题，下面一个问题，胎儿基因三查是不是阴谋？会不会有别有用心的人盗窃遗传信息？那么这个的话呢，这个东西其实我倒觉得，任何事情，对吧？关于这个阴谋理论，任何事情只要是没有涉及到人的自由选择，也就是说如果你没有选择你都不用担心，对不对？因为神的设计，对人的考验、对人的试验、对人的引诱等等等等，是在于看你有没有自由选择。 Behira， 希伯来文叫 Behira，只要是人有自由选择的，这个你要注意，因为你的选择将决定有因果关系。只要是你没有选择的，你都不用担心。只要是没有选择，你就不用担心了，对不对？就不用担心了。就好像在那个圣经里边，大卫王，对不对？他和那个巴谢瓦生的第一个私生子，对不对？还没有死的时候，他祷告，对吧？这个哀哭祷告，死了以后反而不祷告了，对不对？反而开始吃饭了，开心了。那别人觉得很奇怪，就说啊，没有死你在那儿祷告，死了以后你反而无所谓了，就这个道理。因为在没有死以前他具备潜能，死了以后就没有潜能了，祷告也没用了，对吧？就好像我们说这个在40天怀孕40天以前你可以祷告生儿子，怀孕40天以后你那个祷告叫亵渎，你不应该祷告了，因为性别已经定了，对不对？只要是潜能，只要有自由选择，你应该小心谨慎，对吧？比方说打疫苗，打疫苗与否是一个选择，只要是你可以选择的，那么将因为你的选择而审判。但如果你没有选择了，那神不可能审判你的，对吧？那就好像比方说你在美国，你可以选举总统，对吧？你可以选举，你说我是选拜登还是选择川普，你可以选择。只要是可以选择的，你要小心了，你选谁将决定你审判与否，对吧？你说我在中国我没有选择，你没有选择你就不用担心了，那话关你什么事情啊？这反而还好一点呢，我告诉你，因为你只要是没有选择，
神就不会找你的麻烦，因为你没有责任，你没有责任啊，对吧？所以说很简单，你把这个土娃吃透了以后，做任何事情你要问我有没有选择，有没有选择，对吧？你说啊，打疫苗有选择，那我就选择不打。你说啊，我所有的食物全部被深层政府给玷污了，连这个饮用水已经被玷污了，我现在问你，你有没有选择？如果你没有选择，你不用担心，不用担心。对，这是个基本原则，只要是可以选择的，你要小心谨慎做好选择。如果你没有选择，别人不给你这个选择，你反而不用担心。下面一个问题，撒旦是由哪些成分构成的？犹太传统说人的灵魂有四种元素，撒旦这种天使是哪些元素？那么这个天使的话是火造的，用风用火造天使，对吧？这个圣经的写得很清楚，诗篇里边你用风用火创造天使，对吧？是这个天使是用风用火。撒旦的灵魂高级还是人的灵魂高级？当然是人的灵魂了，人的灵魂是最高的，天使的灵魂是低于人，这个是最基本的，对不对？四层世界，人的灵魂的下马是属于创造界 Bria， 而天使是属于改造界。最高端的天使还不如一个最低的人的灵魂。好，问题就来了，你说我们今天看人好像没那么高端啊。对了，不错，为什么？因为你今天看见的人在身体里边是土，我们说的是灵魂，人的灵魂你的下马是最高的，但是人在今天你的下马穿上了什么？身体。那么穿上身体以后看起来就不如天使了，因为很多天使有的能力人就不具备了。为什么？因为身体的原因，因为身体的原因。你脱离了身体，你回归到你的下马，那你就高过了天使。但是尽管你今天比天使低，因为你的身体，但是你具备自由选择，天使没有选择。天使没有选择，说明他的生命不可能提高。人有选择，因为你有身体，身体让人的灵魂被盖上了，对不对？被穿上了一件衣服，让你没有清晰度，所以说你才有自由选择。如果你有完全的清晰度，你就没有自由选择，因为太明确了，太明显了，就没有选择了。什么时候你才有自由选择？搞不懂，对不对？你稀里糊涂的时候才有自由的选择，对吧？比方说以前给大家分享过很多次，让你站在一个100层的高楼上面问你有没有往下面跳的选择，你没有往下跳的选择。为什么？因为你知道跳下去就死，你没有自由选择了，因为在那个时候你就有清晰度了。下面一个问题，每周掰饼可以吗？你每天掰饼都可以，这回答两次了。下面一个问题，无酵饼可以用开水和面吗？你用开水干嘛？对吧？你为什么用开水？别人都用凉水，你为什么用开水？无酵饼可以用盐吗？当然可以用盐，对吧？只要你不要放让它发酵的都是可以的，好吧？好，那么今天的分享到这里结束。那么我们下个星期
仍然是星期五，这个安息日，好吧？下个星期五的话，是逾越节的第七天，我们没有分享，啊，没有分享。那么我们在下个安息日分享。好，接下来我们做一个散会的祷告。